那么这么长的时间，没有佛住的时间，众生苦啊，闻不到佛法啊。本经释迦牟尼佛有嘱咐，地藏经上讲得最清楚最明白。世尊灭度以后，弥勒没有出世之前，这么长的时间度化众生的使命就委托给地藏菩萨。所以地藏菩萨代理佛教化众生啊，这是在相上讲的。为什么叫地藏菩萨不叫别人呢？地藏菩萨表什么法？代表是孝亲尊师啊。换一句话说，他代表敬业三福第一福。没佛住世，只要把这四句做到了，在这个世间也能过到幸福美满的生活啊，孝养父母，奉事师长，慈心不杀，修十善业。地藏菩萨代表着啊，高深的佛法没人讲，也没人学啊，这个可以，可以讲，可以教，可以学。更深的意义是地藏菩萨帮助这些众生植深厚的善根，所以弥勒菩萨出世龙华三会度生无量啊，啊，这些众生的根基都地藏菩萨培养。表这个意思啊，我们才真正领会到啊！啊，第一福就是如是道三个根，啊，这三个根，十方三世一切诸佛，没有一个不重视。没有一尊佛菩萨教学不从这个地方扎根啊！无论是出是法，是见法成圣成贤，佛法成佛成菩萨啊，其他宗教成神成仙，全都在这个地方扎根啊！我们要不重视，要不认真学习，我们就错了。